请听挑战规则。孙杨评委，你将从100种食材中任意挑选一种，然后我会把这一种食材放入榨汁机，随后挑战者将对孙杨评委进行提问，准确说出他选的是哪一种食材，挑战才算成功。对，而且你只有一次机会。好，孙杨评委在挑选食材的过程当中，挑战者是完全不能知道任何信息，也请我们现场所有的观众保持安静，而你要把你选的这个东西交到我手里。接下来你要通过心理访谈找出答案，他选的是哪一样。挑战开始。我们可以看到呢，舞台上有四组货架，不管我问您什么，您不用语言回答。好好好，可以吧？我就不回答。对，好。蔬菜类的货架是您选择食材的货架吗？带有豆制品这种食材的货架是您选择的货架吗？干货类货架和水果类货架，这个货架会有您选择的食材吗？前所未有的严肃表情终于出来了。调料类的货架跟速冻类的货架上面有您选择的食材吗？您觉得有就有，你觉得没有就没有。好，解释，解释，尽情的解释。我觉得应该在这个货架上。当我说你选择的是3号货架的时候，其实那个时候我也不敢确定，我只是想看他当时的反应。如果他表现的是一种很自然的谈话状态，跟他平时的一些谈话状态是一样的话，那我反而会觉得2号可能更倾向。但是我说你选择的应该是3号货架，那他这个时候还有很多是那种假笑，所以算是一个转折点吧。这个货架有2个区域，上层是干货类，下层是水果类。这个货架里面东西我是不敢吃的。好，而且对我的肌肉是有损害的。您在这个区域解释的太多了。您选择的那一种食材在干货类的区域吗？您选择的那类食材在水果类的区域吗？我觉得在干货类的区域。您平时爱吃橘子吗？吃不了，上火。上火。枸杞是属于中药，中药现在运动员不能喝。腰果，这类干果您平时爱吃？我很多东西我爱吃的我都选择不吃。栗子、核桃、大枣。栗子、核桃、大枣会吃。您爱吃栗子吗？爱吃。口感爱吗？很久没吃过了，不知道。核桃补脑的，您平时会吃吗？我脑子很好，不需要补。栗子、核桃，最后一次，我想确认一下，您选择的是核桃吗？您选择的是栗子吗？您选择的是栗子吗？谢谢。你最终确定的答案是栗子。请孙杨打开榨汁机，板栗，挑战成功。